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。新的一年呢，马上就要开始了。2024年呢，还剩5天时间。今天是12月26号，新加坡时间。新加坡时间现在是晚上10点多。今天这个视频呢又晚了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听着我说话这个声音啊，这确实是不像是一个正常的人类能发出来的声音。现在你看啊 ，A B C D E F G， 你看我这发音非常标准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儿子天天在家里边，就是这2天正在练习这个24个英文字母。今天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这个病毒啊，已经就从身边来看啊，我呢也不看新闻，新闻呢什么短视频我都不刷。咱就从身边来说，我儿子学校班里边1/3啊，就是轮换着请假。1年级、2年级的小朋友们，班里边半个班啊，甚至多半个班都请假。我们这边这个小孩的医院，就是妇幼医院，爆满啊，各大医院全爆满。我这咳嗽都多少天了，今天发现嗓子还哑了，这病毒太强了，一点鼻涕也没有啊，就是全在肺上，全在这个呼吸道上面啊，也没发烧啊，就第1天的时候感觉有点像发烧，但是呢测的体温呢也不高。我儿子是先经历的这个，人家晚上咳嗽到3、4点钟啊，第2天啊，我说不行了，赶紧就请假了。这孩子也这个爱学习啊，不能说是爱学习吧，就是也不愿意请假。我小时候也是啊，就听老师的话，就听老师话的，挺爱学习的，就觉得这落下1天就好像是犯罪似的，就这种感觉，心里边过意不去。小孩也是这样。其实从咱们大人角度来说，上学那算什么呀？踏入社会之后你就知道了，上学都是大部分都是白上的，就学认字儿，学算数啊，钱别花丢了就行了。我这个咳嗽非常抱歉啊，给大家带来了不好的听觉体验。这个身边学校啊，再说这个社会上边大街上，你走着你就能听着咳咔咳咔咳嗽的。我上超市去，每天早上去买点菜什么的，那收银员吭吭吭吭，里边的工作人员戴口罩也是吭吭吭吭，全都是他们说话唠嗑都是唠孩子，又这个什么输液了，又咳嗽一宿啊，咱也不知道这病毒是什么病毒。你说是新冠吧，新冠我也得过2、3次了，我得完我觉得不对劲，我就测一测。这次这个还不太像新冠，因为新冠它首先我就会想吃点这个酸的东西，这次没有，没有。味觉上呢也没有什么损失什么味觉，就是咳嗽的太厉害。我看有一个新闻说是这边大陆这边有什么叫有一种新的病毒，说也没有疫苗也没有药，我觉得挺像这个东西，但是我没看啊，它是什么症状啊，我倒没看，我也不看了，他爱什么什么吧，是吧？反正我这么多天了也挺过来了。昨天晚上给我咳嗽吐了都，说每天睡觉都睡不好。
或者睡，一睡着就咳嗽。昨天睡到后半夜的时候给我咳嗽了，我就感觉要吐，我就赶紧跑卫生间去了，都给咳嗽吐了。哎呀，非常难受。止咳糖浆我也喝了，什么化痰药我也吃了，什么普地蓝什么的我也弄上了，药都没少吃，但是现在来说也没有什么缓解。我这嗓子怎么还哑了呢？这就纳闷了。哎呀，大家呀出门啊都戴着点口罩了。我儿子现在又开始咳嗽，你咳嗽他是在他好了之后我开始咳嗽，这回我呢今天咳嗽比昨天强多了。他今天晚上又开始咳嗽了，一边写作业一边咳嗽。今天昨天还行，写到9点多，没写到10点多。哎呀，行啊，就跟大家说这些吧，汇报一下我这个身体情况。哎呀，刚才我也看了一眼呢，我的油管频道都已经110个订阅了，我的妈呀，太感谢大家了啊！过年呢可能会忙一点，我准备啊在2025年的时候也立志做点正经的事儿。我今年这24年呢是什么正经的事儿也没干上，我呀多学点东西，然后别看我年纪大了，但是我也有一股这个积极向上的这个决心啊！我决定就在2025年来实行。你看，有很多人呢都在年底的时候展望一下新的一年的未来，给新的一年的定一个目标。比如说，我看52本书啊，一个礼拜1本。比如说，我干这个干那个，我呢，我还没想好啊。我锻炼身体吧，行吧？我锻炼身体，然后我呢背单词啥的，行吧？好，就这么定了。希望大家啊也监督我。你要看我偷懒什么的，你要在我的视频里边体现出我偷懒来啊，你就直接去举报我啊！不是怎么这话说的？怎么举报我呢？那个直接就在评论区里面你就骂我啊，鞭策我啊，说的越狠越好啊！我绝对不会生气，而且还会非常感谢大家对我的鞭策。谢谢啊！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，我呢也睡觉啊，那个大家也睡觉啊，就这样吧。